哦，今天怎么会在这个地方？我们今天是有一个房子要看了，对不对？对对。那因为现在哈，我们已经换这个摄影器材了，所以现在全部都是一镜到底了，越考验着王老师的这个实力，是不是？好，那我们现在就是已经到了停车场了。对，回到家都只想放空而已，谁想做家事呢？这时候如果能够有一台扫地机器人，该有多好！但是坊间的扫地机器人都超级贵，不然就是没有配备陀螺仪，扫地乱扫，没有路径规划。推荐大家这台 CP 值超高的森宝智能扫地机器人，除了配备两个刷毛让灰尘无所遁形外，还配备拖把功能，彻底清除污垢。清洁的方式也非常简单，只要拿起集成盒，拿到垃圾桶 ，one touch， 脏污直接丢掉。除了可以加水以外，还可以加入酒精或者是清洁剂。这台扫地机器人除了自动清洁你家以外，还支援遥控器控制，把完地以后自动回归充电，是不是超方便超轻松的啊？现在原厂特别提供优惠方案，欢迎多加利用。已经停进来，所以我车子已经停在这边，所以这是一个透天别墅、有地下室的，有地下室的透天别墅啊。它可以停两台，并排可以停两台，并排可以停两台啊。然后它等于说我们走进来，然后它有一个门呢，这样子进来了。喂，进来以后有一个很大的梯厅，对，这个梯厅还蛮大的。将来如果说你觉得车位不够，当然这面墙它是砖墙嘛，它是可以处理掉的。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就是做成像鞋柜、玄关呐、对不对？可以玄关落成区。所以上面有人吗？没有，上面没有。感觉就是。探险的感觉啊，走走走，上来了以后呢，王老师卡头乌布来点看板，我们上来以后，它就是一个，我们先绕一圈给大家看啊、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就是一个客厅跟餐厅的一个格局，那我们先把它灯打开，所以进来了以后，这客厅还挺大的。我们从这个角度这样子拍过去，整个装潢有点复古。那这个没有装潢，还没装潢啊。这都之前，你看人家那个洗有没有还在？大概是这样子。那电视柜在这边，那这个大概是60/60的石英砖，所以应该有几块？1、2、3、4、5、6、7、8、6、8、48，大概4.5米左右的宽度，所以我们坐在这边看电视，这个超宽的，这个至少要看65寸了啦，应该可以。不是65寸，是85寸，六十五寸太小了。你还说应该可以，喜欢听啊不？然后天花板这个旧式的天花板它没有做天花板，它直接做一个主灯。那因为以前这种透天型的很喜欢做这种比较属于吊灯那我们可以去他的庭院看一下吗？这个是中庭花园啊、中庭花园所以他这里有一个八角窗啊，大型的八角窗，然后前屋主在这里，应该说现任屋主在这边，然后做了一个柜体然后也做了一个有一点像这个石材的台面，我们出去看一下他整个环境不错你看，看出去相当清幽。对，其实以别墅来讲，它这个设计的别墅中庭算是设计的还蛮漂亮的。真的，所以也是有管理的警卫管理的，有管理的。OK， 好那我们就直接走到这边来。连植栽都做的还不错。对。这一个每一户都有自己的那个小花园。每一户有自己小花园啊，那我们走到刚这个，这是餐厅啊！餐厅刚刚上来的时候是觉得超大间的，所以这边可以放一个圆桌，在这个地方，然后或者是订一些这是属于电器柜或者是餐边柜，其实现在已经不流行这样子，应该是可以敲掉，这属以前是做木做的，那这边就有做天花板，那你看它的天花板以前有做造型这边。厨房，它厨房跟餐厅是有隔开的，然后它这个厨房是一个 L 型的厨具，
放人造石的台面，加上 Sakura 的三机，哎，这个应该换过呢，这个是触碰式的，比较高级啊，哈、哦、，Sakura 触碰式的，然后这个是吊影式的，好、哦，那在上面烘碗机，后面有一个后阳台啦，哎，那我们就往上面去看，一楼大概是这样，那二楼以上我们再来看一下，哎，所以一楼的厕所是放在半楼啊，半楼这边，好、哦。它虽然感觉是做成半套式的，就是只有厕所，但是它又做了在这个就做了一个莲蓬头，所以你还是可以在这边洗澡。好，我们去二楼看一下。喂，一上来哈，我们再绕一圈，左边右边哈各一间房间。我们先看小间的，小间的算是客房，确实是比较小间一点，但是。小归小，但是以现在的那个标准来看，已经算大间的了啊、哦。我来看一下这边，这间是这边是套房哦，套房主卧，这边是套房，这边是套房，所以这里有住一间套房哎。对，所以也就是说那间客房要上厕所是要到半楼啊那边去，对，哦，他这边没有做公共的哦，所以。它这个也是一个类似半套的，都是从洗手台这边出来，哦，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再往这边走，哇，它这个做全落地式的，哇，采光非常好。对啊，整个是往外看，非常的漂亮，非常景色非常宜人。其实是一个八角窗。八角窗啊，对对对。好、哦，走走走。喂，那我们现在二楼看完，我们去看一下三楼啊。到三楼了以后呢，它就是一个就一个房间呢。上来就只有一个房间哦，这边是主卧。哦啊，当然都是一些老式的，这个老式的。家具哦，它这个也没做什么装潢，只有贴一些线板。它是以二十几年的屋况啊，这个房子算保持的非常好。哦，保持非常好。然后它有一个小阳台，在这边，小阳台在这边。然后厕所的部分哈、哦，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哦，王老师你会喜欢的。我喜欢啊。对，你看。按摩浴缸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后阳台，后阳台就是大概是这样子，哦，大概是这样。哦，走，现在已经在三楼了，三楼，所以二楼两间房间，三楼一间房间，在四楼看一下。走。哇，这里也是两间房啊，这就是比较我们在这边绕一圈给大家看哈，就两间房间再加一个厕所，这比较属于一般透天会做的一个房型哈，就是在这样客房两间，然后厕所做一个共用的。那它这个厕所是比较特别，是把洗手台的部分往外推，所以人家在里面上厕所或洗澡，你还是可以在这里，好，就是做一些盥洗的动作。我们先看这一间好了。这间不错，很像办公室可以在这边办公啊。所以这也是他们社区嘛？这不是，这个社区它其实是我们看的对面这个，它其实是龙安区这边的豪宅别墅啊、哦，这是豪宅啊、哦。是我们这间最大优点是我们刚好是看他们豪宅的，我们是唯一这一排里面唯一。前后有采光、哦、前后采光，你看那边直接就看到对面那种高级的房子，隔壁就被挡住了、哦、隔壁就被对耶，隔壁那一户就被那一栋挡住了，对对对、哦、这一间非常完美，这一间是以这一区来讲算是比较好的，对。然后这一间呢看一下，这一间就一个正常的房间了，很标准很方正，然后它这个八角窗又做了一个梳妆台的感觉，还有一个小阳台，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在四楼呢。四楼，对。那它上面还有吗？还有一层。我们上去看一下，走走走。
哦，上面这就是过劳啊了哈，四楼半就有神明厅，然后它这个部分呢，它是有搭一个遮雨棚出去哦，你可以在这边晒衣服啊，哎，干嘛的都可以哦。嘿，我们出去看一下。好，那这一间就蛮大间的。哦，哎，感觉这一层楼好像跟隔壁比，好像这边还比较矮一点哈、哦。他们好像还上面还有这一层，是不是？哦，所以这社区其实不一定了哈、哦，就是那边跟这边是不一样。不一样，前面那个是靠国风六街哦，它有店面效应。哦，它有店面，然后所以前面应该更贵了。那、啊、这个属于社区内的。对，这社区内、哦。中庭。哦，中庭靠中庭的。那我们刚这样看下来，这个房子有一个地下室，有两个啊、两个车位。对。再加一个后面一个很大的玄关区。对。然后客厅、餐厅也非常大。对。一个厨房、再加上二楼有两间房间，三楼一间主卧室，四楼两间房间。对。所以五间房间再加一个挂牢啊。挂牢。再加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哎，露台。好大。晒衣空间。嗯。好、哦，这样子，我们来分享一下这个房子啊。对。这总共几平？88平。88平，哎、欸，怎么感觉特别大？哎、欸，透天的感觉跟一般大楼不太一样了、喔。哎、欸，那88平再加上有五间房间，这算5+1房了哈、喔。这样子总共要开多少钱？1198。1198？你是讲1198还是1980？1198。1198万。1998。我想说你报错，这差错差价你要补一下啊，1998啦，1998啊，1998，我想说1198，我刚刚本来在看一下我的，其实我一直想买，哎，你一直想买，是因为我回家一直在算，因为这一瓶才20出头万，20出头万，我这回去一直在算，龙安区这边也都已经涨价了。不要以为龙安区是以前比较便宜那个状况，龙安区现在你看那边看过去，很多大楼新大楼都盖起来了。很贵，那个正后方，我们刚刚看的那个豪宅别墅的正对面，有一间叫做中路御品。哦，中路御品、哦。那现在那是贵到不行的，贵、到不行。光三房、四房加车位就已经快2000万了。哦、四房加车位，那、我们这是5+1房，还多一房，还有两个车位。对。哎、欸，好像好了。喜欢透天跟喜欢大楼的人不一样，所以大家自己选择看你喜欢什么。那如果说你对这个房子有兴趣呢，欢迎跟王老师联络哈，哎，来看一下环境喜不喜欢，因为龙安区这边大家如果很熟悉的话，来看就知道了哈，非常机能非常好。那如果说你是最近买房子的，想要来分享这个买房心得还有装潢心得的，欢迎跟我联络，下面有联络方式。如果你是想要脱售的，也欢迎找王老师哦。回到家都只想放空而已，谁想做家事呢？这时候如果能够有一台扫地机器人该有多好，但是坊间的扫地机器人都超级贵，不然就是没有配备陀螺仪，扫地乱扫，没有路径规划。推荐大家这台 CP 值超高的森宝智能扫地机器人，除了配备两个刷毛让灰尘无所遁形外，还配备拖把功能，彻底清除污垢。清洁的方式也非常简单，只要拿起集成盒，拿到垃圾桶 one touch， 脏污直接丢掉。除了可以加水以外，还可以加入酒精或者是清洁剂。这台扫地机器人除了自动清洁你家以外，还支援遥控器控制，扫完地以后自动回归充电，是不是超方便超轻松的啊？现在原厂特别提供优惠方案，欢迎多加利用。